本殿下神脉都开了，区区几个魔族算得了什么？不过如此，不堪一击。不行，我若在这里败了，必会招来白绝的嘲笑。不就是一帮魔族吗？我跟你们拼了！神尊，上古呢？神尊，您可算回来了！小殿下一个人去和魔族交手了。小殿下竟同魔族打出这么大动静？不，此乃他的天劫。我的祖神亲爹啊，这渡劫之雷可比普通人的天雷害人多了，怎么这么突然？今天就让我渡雷劫？不过是神脉初开，劫云便如此不同凡响。若是将来继承神位，只怕要天摇地动了。我这是什么样的八字命格呀？竟然雷劫都劈不到我！你凶什么凶啊？有本事再劈我一刀试试！他根基不稳，若受了这雷电之力，只怕要伤了根本。